新西兰央行率先开始加息，澳大利亚的房价是不是之后也会相应下跌呢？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 Go Markets 热门话题部分。我们知道呢，自从疫情之后呢，各国央行纷纷采用的是低息以及印钱的政策来刺激经济。虽然说很多国家的经济是上去了，但是呢，随之而来的物价，包括像房价、汽油以及呢基本生活品的价格也纷纷上涨。但是呢，在众多发达国家中，在今年的九月份呢，欧洲的挪威是率先第一次开始了加息。那么距离澳大利亚很近的新西兰呢，也是在本周三的时候呢，是宣布正式在疫情之后开始加息。换句话说，他们开始正式收紧了现在的货币政策。那么新西兰第一次开始加息了，澳大利亚会随之而紧随着它的政策吗？那么根据上一次澳洲央行行长罗行长的讲话，他依然非常肯定的是，澳洲下一次加息的时间预计至少将会是2023年的年底，甚至于2024年。那么这样一来的话呢，距离现在21年还有至少两年至两年半的时间。所以说很多人会担心啊，那是不是意味着澳大利亚的房地产价格现在到加息这两年半时间还会疯狂的上涨呢？其实呢，虽然新西兰是开始率先加息了，澳大利亚虽然现在没有加息，但是为了抑制目前过高的房价，也在本周三就新西兰加息的同一天出台了相应的措施。这个措施虽然没有像加息这么明显，但实际上呢，它也是为了抑制住新兴的购房者。到底是怎么做的呢？澳洲的银行审查委员会就是 APRA， 它宣布呢，将会要求未来的澳洲商业银行把房贷的压力测试利率从原来的基础利率加上 2.5% 提高到基础利率加上 3%。 什么意思呢？比如说现在去澳洲的四大银行，它的房贷利率是 2%， 但是我们真正去申请贷款的时候呢，商业银行会在 2% 的贷款基础之上再加上 2.5%， 用来测试申请人他是不是有能力来还这个以 4.5% 作为标准的房贷。换句话说的话呢，别看你申请的是 2%， 那实际上银行来测试的时候是按照2再加上 2.5 来测试。那现在呢，澳洲央行下属的那个机构是规定呢，要从 2.5% 的范围再往上提，提到了 3%。 也就是我们到银行看到广告上的利率是 2%， 实际上当你去申请房贷的时候，银行内部会以2加3，也就是 5% 的年化利率来测试申请人是否有能力还房贷。如此一来的话呢，从数学上来讲，大约每一个申请人能够申请到的金额会比原先少大约 5%。 虽然这个数字呢不是太多啊，不是一下子砍一半，但实际上也表现出现在澳洲央行也好，商业银行也好，以及监管机构都开始动手来控制住过快增加的房价。那么第一次的动手呢，是减少了贷款者 5% 的申贷能力。如果未来还没有效果，或者说效果不够明显，很有可能会在2至4个月之内再次出手，把这个贷款的金额再往下压，压 5% 到 15%。 所以总的说来的话呢，虽然从现在到2023年年底，澳洲可能第一次加息的时间依然还有一年半左右的时间，甚至于接近于两年时间，但是毫无疑问的是呢，监管部门已经意识到了房产价格上涨过快对于整个经济和民众心理会造成巨大的负担。所以因此未来虽然澳大利亚的房价依然会随着现在的货币政策而上升，但是呢，我认为其上涨的速度会比2020年和2021年要慢得多。那至于什么时候会和真正像新西兰一样能够加息来控制住房价呢？那这一点就要看未来澳大利亚在疫情控制上能不能像新西兰或者像其他国家一样，尽量做到能在开放国境的基础之上，最大程度上保护医疗资源不被冲垮。好了，感谢您收看今天的节目，我们下期节目再见。 Go Markets 在线交易首选券商。